是雪花飘落的季节。哎呀，我家这大白鲨真好看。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哭了？没什么。哦，对了，欣欣说想喝鸡汤了，我去抓只鸡过来吧。天天就知道吃，那只鸡是我留着生蛋的，不准抓。妈，不管嫂子的事，是我说想吃的。不过我也想吃的，不怪欣欣。一个个就知道吃，那么闲，去街上给我买菜去。哦，那我现在就去。嫂子，妈今天怎么脾气这么大呀？可能是更年期吧，年纪大了，这两天我们就顺着她点好了。哎，年纪大了是真多。嗯，我们去街上买点好吃的给她吃吧，这样她或许心情能好点。嗯，走。美丽，你们这是去哪里呀？啊，莲花婶呀，我婆婆这两天心情不好，我们去街上买点好吃的做给她吃。你婆婆这几天伤心，你们是要多陪陪她，多让她买点好吃的。啊，莲花婶，你知道我妈为什么伤心吗？你可以跟我们说一下吗？你们不知道啊？你妈最好的朋友走了，本来还有好请他们玩的。哎，世事无常啊。难怪婆婆这两天魂不守舍的。你婆婆为了几个孩子一辈子操劳的命，你们是应该多陪陪她。嗯，那谢谢你啊，莲花婶，那我们先走了啊。嫂子，原来是这样啊，难怪早上妈脾气这么大。是呀，婆婆整天都在家里忙着干活，现在又遇到这种事情，我们得想个办法让婆婆开心起来。哎，嫂子，我有个办法。这个办法不错，那我们现在走。走。婆婆，我跟你商量个事呗。又怎么了？天天哪有那么多事？我前段时间跟我爸妈说，前段时间你带我们去了好多地方玩呢，可是我爸妈找我要照片，我没有。你呀，你怎么能说谎呢？我说都已经说了。婆婆，要不你就陪我们出去玩一下嘛，我等一下就可以拍照片发给我爸妈了。哎，这哪里没办法，我家里还有好多事呢，我房间都还没有收拾呢。妈，我已经帮你收拾好了。鸡鸭都还没喂呢，妈，我已经帮你喂过了。婆婆，你就放心吧，你跟我来，我家这大白鲨真好看。真好看。儿媳妇，不就拍个照而已嘛，打扮成这样子，等会出去让人笑话。哎呀，出去玩了就要打扮好看一点，人生苦短，及时行乐。哎呀，你们这，我这哪里走得出去呀？妈，你看我跟嫂子眼光多好呀，这个衣服穿起来年轻了好几岁呢。是呀，婆婆，你平时不打扮，你这样一打扮呀，走出去迷倒一大片呢。就你胡说。哎呦，我哪有胡说了。好了，欣欣，婆婆，我们赶紧走吧。那走吧，走。哇，这空气多。婆婆，你看你都好久没有出来逛过了，你天天就知道干活，以后我们多出来玩一玩，看看山啊水啊，这多好啊。就是啊妈，等以后什么时候我跟嫂子空了，带你去更远的地方。嗯，出来心情都好多了，大自然的味道。确实是的啊，这绿油油的非常舒服。哎，婆婆，你站好，我给你拍照吧。拍我干嘛呀？
你让星星给你拍一点，给你爸妈发过去。婆婆，其实我是骗你的，我和星星看你这两天心情不好，就想着带你出来玩一玩。什么？你们居然骗我？妈，你就别怪嫂子了。你看你啊，辛苦这么久了，你该享受享受生活了。你都多久没有看过这么美丽的风景了？是啊，时间过得真快呀。那会儿跟你爸刚结婚的时候家里穷，后来有了你们啊，就一心扑在家庭和孩子上面，身边的朋友啊也都各自忙碌，想做的事情啊总是一拖再拖，就这样一眨眼过了大半辈子了，你们啊都这么大了。妈，以后家里呢有我、我哥还有嫂子呢，你呀是真该要放下心来好好享受享受这生活了。哎呀婆婆，以后啊家里的事情由我和星星来做，你呀就没事多出来走走，以后我们还要带你去更多的地方，好好看看这祖国的大好河山。好好好好，我走。妈，嫂子，我们去玩水啦。好痛啊，好痛啊。星星，你坐在这里哭什么啊？嫂子，这个人打我。干嘛打你啊？嫂子，我不是在纹身店上班吗？他一进来就说要纹身，我问他要什么样式的，他说要认识的，我问他有没有要求，他说没有，然后我就自由发挥了，结果纹完了他不仅不给钱，他还打我。哎，这个小伙子怎么乱打人呢？打我们家星星干嘛？你说我为什么打他？嫂子，借我3000块钱。星星，钱不都是在你哥那里吗？我又不管钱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我知道呀，但是我就想问问你愿不愿意啊。你傻呀，你直接问你哥呀，你别说要3000，你要5000他都会给你的。我当然知道呀，他会给我呀，但是我找他借钱，我哥的钱也是你们的夫妻共同财产，我找他借钱肯定要让你知道呀。哦，行，那我给你哥打电话，我让他给你转啊。嗯，好好。哦，对了，星星，那你记得还钱的时候你还给我啊，到时候我请你吃大餐。好好，可以可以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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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。妈，在干嘛呢？哎呦我去。你的贴纸呢？外婆，外婆，妈要打我。就在你，就在你。到脸子，外婆，我跟妈闹着玩呢、不当痛不痛，别求你。妈妈老了，皱纹也满了，把我的力气越来越小了。